哈哈，打钢琴大呼打架，好有趣啊！打起来，啊，结果以后大家打架，我就睡觉啊，我睡着了啊，什么啊，怎么还没打完啊？没事了，我继续睡。嗯，啊，打完了，打完了啊，当然好了，救我，打完救我。嗯，这哪里是猪？这是睡觉的好不好？猪是，这才是猪好不好？哪有猪是这样才是猪，好吧？男的睡觉打呼噜破防了，哎，我学学那个打呼噜啊。啊！救命！啊，这个继承了我妈的天赋，好吧？你为什么学的这么像啊？我来自我妈的天赋，好吧？